5.12中国四川大地震造成的破坏难以想象，我们许是悲痛。在马华工会的号召下，各商家团体、宗教组织和水龙的马华妇女组一呼百应，纷纷支持这次的赈灾行动。最终，我们成功筹获高达33万令吉的款项。马华今天特别在总部进行支票移交仪式，由中国驻马来西亚大使陈永华带领。因为我本人作为中国驻马来西亚的大使，我是身临其境，真正能够深切地感受到马来西亚的政府、马来西亚的人民、马来西亚的各界朋友，尤其是华人朋友对中国的这份友好感情，这份深情。总会长黄家定致辞前，语气沉重地要求出席者为中国四川地震的灾黎默哀1分钟，场面沉重。今天不幸的，中国四川又面对一个这么大的地震，全世界，尤其是马来西亚的人民，包括马来西亚的华人社会呢，都感觉到非常的悲痛。那么马华工会本身呢，捐出10万令吉，我们希望能够给中国的人民，尤其是这个地震灾区的灾民呢，给他们最深切的慰问和支持。马华志工团的这个成立，主要呢就是要发扬这个人道精神。这一次中国四川发生这么大的一个地震的灾难，我们当然也义不容辞，要在这方面呢做一点工作。所以我们的整个筹募的这个工作目前还在进行，我们希望能够在19号最后一天呢，也能够继续筹到更多的款项，能够就是说通过中国大使馆呢发送到中国，让所有的这些灾黎们能够尽快的脱离这个险境。捐款赈灾是目前我们能够做到的行动。马华工会希望起着抛砖引玉的作用，鼓励更多善心人士参与筹募活动，向陷入水深火热的灾黎伸出援手。但愿他们能够坚强地活下去。